like a friend, kiss me like a friend, say we'll never end, searching for the colors of the rainbow. 这首歌还笑，打成这样很骄傲是吧？来，把脸凑过来。吴希凡，你这样真好看。嗯，疼。晚点还得再涂一次。吴希凡，要不我自个儿来吧？你不怕老师说你啊？我在黄淮中学也不是一年两年了，像你们这样的学生我见多了。我知道啊，你们这个年纪都有一些小心思，但一定要注意把握分寸。老师，你说话得讲讲证据啊。吴希凡成绩那么好，哪瞧得上我？还顶嘴，我这是为了谁？我能涨工资不成？真是出力不讨好。那我花钱找罪受。嘿，你，我就知道肯定是李辉给老板说了什么，这班上以后见他一次揍一次。哎，还生气呢？你喜欢我吗？嗯，这样就没被白骂了。要，你自己拿着。在之后的故事，我已经渐渐模糊了，也说不清我们到底是不曾开始，还是无疾而终。也许我们都长大了，没有什么遗憾，只是偶尔在冗长的夜晚会重温那样一场梦，翻开那一页，就会想起我也曾是你眼里的光，你也曾是我心头的风。故事到这里刚刚好，现在的我已经不是十七岁，我过得很好。对了，他也是，和一个叫张若水的女生。